欠打拼过生活，是变如何赚好业，美甲撇步拢伫遮，小钱如何赚大钱，都爱安稳赚上大。阿宏之声玻璃仔，鳄鱼老师第一名。来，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鳄鱼老师，欢迎收看咱这个阿宏之声，尤其这是开播前的现场节目，目睭闭一个金，拍开电视甲看，人美国都好好咧，你甲看一下吼，这是道琼，长安尼震荡走坚呐。收盘，道琼阁起56点，涨幅0.31%，还好啊，对不？昨日你甲看 Nasdaq 嘛是同款啊，甲尾盘人嘛是起啊，起偌济？起23.74点，涨幅0.48%。阁啥咧？即费城半导体哦，即就起了较济啦吼，涨8.73点，涨幅咧1.25%。阁啥咧？SP500 哦，涨9.28点，涨幅咧0.45%。安尼个算算诶，人涨比个盘平均涨幅啊，即0.62%，奇怪。你甲看最近的美国的道琼，敢有走空？无啊，啊无啥啦，咱台湾。就较细汉吗？为什么这几日哦，落甲遮冤枉的呢？咱国际盘都好，咱台湾是较细汉哦。这就是诱空。你知影啥叫做诱空无？引诱你去做放空。嘿，有的老师都在看图说故事，尤其昨昏安尼爬起，搁摔倒倒来。大家都开始大做文章啊！这个盘吼会安怎都安怎，讲到后你看，看好像是哦。好啊，你好当去啊放空看麦，即摆就带你等啊吼。我直接我就会使甲你预估，今仔日要开偌济，对无？我甲你预估啦，今仔日台子期开盘起35点，刷咧高低点咧，我率先甲你预告的。高点9670，低点嘞9560，你会想先个记录起来。我这鳄鱼老师哦，拢预告在先，人客，咱这是必准度的啦。若无透早这个8:30到9点的节目，别个老师你去遐看别台，拢是放昨昏的重播啊，哪有你做现场节目？除了我。实力有够，经得起考验。你豆豆会甲咱的会员朋友啊，同款啊，竖起大拇指，学了厉害，有准度。那毋得叫我期货一哥，知影无？期货一哥的缘由你爱知？为虾米？因为准嘛。再来，咱根据什么在操盘？这量一定爱有凭有据的。再来，后壁你验收。这个成果，这不是你要爱吗？倍数获利三部曲啊！难道要靠一个侥幸哦？来家红就买，绿就卖吗？哈！你的皮张哦，人客，涨有无？哎，老师，伫开盘前哦，台子期开盘前，开盘是8:45。哎，老师，伫期指的开盘前，有先甲你预告无？起15点，涨哦，结果开盘起9点，有无？所以咧，开盘前阁甲你预测伊个高点9650，低点9560，人去，互你对照。高点涨呢，实际的战果9676，低点9564，好啊。你若昨昏讲哦，即安尼冲起嚟赚无着。哦，硬甲放空落来，呾好啊！今仔日佫冲倒去哩，
啊，你讲咧，你唔咧白做工，对不？算咧，你家注意看吼，鳄鱼老师昨昏预测的高点9650，你家看昨昏的大盘的高点9663，咱昨昏预测的低点9560，你家看低点9559，这个准度会使无？算咧，昨昏在甲你讲震荡幅度。哦，会加大，平常时拢差不多60-70点的幅度，昨昏的震荡幅度咧112点的价差，安尼会使无？连政府要加大，我都拢先给你预告，包括今仔日这个情形嘛，同款啊，我头拄仔就给你预测啊，今仔日开盘讲起35点，哦啊高点9670，低点咧9560。这种先给你预告哦，不敢开啊，啊卖嘛，所以呗，人客啊，这有准度的节目啦，楼顶就楼卡，厝边就隔壁吼。每一天，咱的播出时间8:30到9点，这个现场节目，人讲有看有保庇，无看会出代志，就是安尼，就成长，对不？啊！你莫名其妙啊！就看到啊，抬落来哦，去个放空啊，他死啊！哈，开盘就拖你弄啊！较等下我再甲你讲吼，原因所在。咱讲啊，要安那吼，回忆过去，安那骑马打仗，啊是要骑到一只马，会挖苦的。你甲看，昨咱建议会员。9585、9675，啊咧，即抓90点，现甲第一粒底啊烧烧。迄咱一个会员朋友坐做30口，干那安尼即抓，都免一点钟，都讲赢偌济，赢50多万啊啦，唔免一点钟啦。或许你做的口数，还佫有比咱会员较大的吼，较多加啦。啊！你若自认为讲，啊，你做的口数真大，但是一直拢赚袂到钱，就我讲呗。人客，即马就是骑马打仗，我无咧甲你放马后炮的。盘都还袂开，我就先甲你预测讲，今仔日开盘要起几点，刷咧咧高低点拢已经送互你啊。啊，这若阁袂晓做，我无你有法度啊。就像昨昏安尼，我输输赢赢，我拢甲你公开。咱会员安尼一抓，唔免点偌钟，30口落去做，尔讲赢人50多万，唔免一点钟。刷咧哩，这个输的我嘛拢甲你坦坦白白，咱输的控制，嘿，唔是放咧拖的，唔是死咬硬咬。刷咧哩，涨重点来啊！甲收盘前，咱只搁做一口多单，做流仓。涨收盘讲9572哦。咱先输伊3点无要紧啦，先加伊啦，流仓嘛。啊，我头拄仔咧讲诶，今仔日预测起几点？起35点，倒赢了哦！赢毋是安尼，就放伊刷呢。伊鳄鱼老师诶原则，咱安那做诶？你毋通袂记哩啊？咱赢诶原则咧是安尼啦，赢爱冲，输爱救，讲简单啦。你敢做会到？你就是做袂到嘛，这就是操盘的最高层级、最高难度。为什么？考验人性啦！谁是你最大的敌人？你家己啊！所以你甲看吼，但几个月来啦，敢有什么大行情？啊，无啊！啊，台子期的高低点。但283点直接忽来忽去，忽来忽去，安尼忽来忽去，对不？人去，目睭闭好紧，详细甲看。来来来，你甲看者，这整个月时间，三口单做运作。这咱拢一口单一口单切算安尼。来，请甲咱扫描一下，我这输输赢赢，我拢会堪要公开，对不？连这损失我嘛甲你讲，啊都唔对，都唔对，啊我来讲嘛，老师是比赛啥？
控管风险，赢当然爱赢，啊，莫讲赢拢个倒输去，安尼不对啊。输咱就是爱控管风险。老师唔是神，对，嘛是人，人客安尼啦。真个月时间过去啊，总结赢462点。啊，你若讲咱的会员讲，人个30靠30靠伫做个咧，你知影遮偌济利润无？遮偌济利润？270多万呀！多久时间？20天。你敢办得到？你就是做不到，对不？我紧啦，对鳄鱼老师这简单的啦，你卖假搞就好。我特别叫甲你交代一摆，卖假搞。你若看盘会惊会出来，拜托你，你卖看盘，你照信息吼，安尼来做就好啊，好不好？这就上简单嘛，算钱的工课，迄上简单的交你都啊，看盘的代志要安那操盘交我，好不好？分工合作，人客准备好三口单，会当当冲，会当短线，会当加码，一口单的保证金讲83000，哦，三口单讲249000，哦，你准25万，一月入平均册要甲赢10万块，敢有可能？你认为无可能，但是我都已经甲你达阵成功。啊，你讲起来有简单无？都遮简单个啦！你较早我甲你讲，拢假熬假害去个啦。啊，变大回嘛，甲我讲啊，要知就从昨我甲你预测开盘偌济，高低点偌济，讲甲遮白啊，佮甲你讲要占买方，啊，你去甲放空吼？啊，遐安尼我无你个法度，包括你。咱即马6月开始啦，讲涨跌幅吼要加大变10%啦，10%，即马是7%。你讲安尼是加空较紧，还是断头较紧？你甲思考最，你捌思考过这个问题无？所以我甲你讲嘛，风险来啊嘛，咱来运用期货，运用这个选择权来做避险动作，对不？啊，尤其这个选择权更高难度。哦，这需要头壳，唔是来只靠运气的。哦，讲要对赔翻，就要对赔翻咯。你若无去做龟苓膏，就已经袂歹啊。你看鳄鱼老师的操作，进可攻，退可守，安那做要甲安那赢，人客啊，选择权，可做卖方，可做买方，各有不同的权利义务，各可做多，也可做空，人客。咱3月25号的时阵，鳄鱼老师就甲你比方吼，来来来，用安尼做法，一多一空，9600卖买权，这是做空，赢106.5点，买买权呢，这是做多的部分，总叫归零，哦啊，一赢一输，按来扯去，安尼阁赢伊啊，93.5点，1.50块，安尼一多一空哦。赢伊偌济，4675块，啊，看你落几口，照赢不过，对不？啊，你讲这个盘这么闷，我都法度甲发挥出来。啊，若要比较国际行情，咱台湾行情应该偌济，应该偌济。而且这是什么心态？这是什么心态？要看清楚，小朋友爱家己阿公阿妈讲吼。啊，若甲大行情出现了，哦，人气啊！你才看我讲要安怎带咱会员过5关斩六将，对无？赚到大家嘴笑目笑。所以讲啊，人客，你的问题哦，交我啦，甲你好好啊，甲改善一下啦。啊，你的困难呢？哦，咱来共同吼，甲创造一个不可能的任务。千万啊，唔通伫只吼放弃掉的，千万嘛唔通伫只吼做安尼惊歹势。无要紧啦，一通电话。哦，鳄鱼老师尽我所能，甲你斗三工，安尼好无？尤其咱鳄鱼老师才有一个较大的福利，节目当中无方便甲你做介绍，吼、哦，啊，若有兴趣的，赶快甲咱的助理联系一下，吼、哦，我们稍微先进广告，稍后马上回来。大和浪电视有无限可能，现在申请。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 生
活更 happy。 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、用心、负责的态度，为您创造财富。市场的常胜军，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，亚洲投顾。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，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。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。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打开海湾城市难得一见的新江南园林大院，汤泉古迹，海湾造镇，江南园林，山海豪景，台北湾，2805-9898。顾生活，食品如何趁好业，美甲皮肤拢伫遮，小钱如何趁大钱，都爱安稳趁上大。阿宏之声玻璃仔，鳄鱼老师第一名。人客啊，你若昨昏唔听鳄鱼老师讲，硬去甲放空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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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甲看一下，讲即马开盘的数字，来9628，昨昏收盘9570，打好，一个开盘尔，讲起58点，他拄啊，咱开盘之前，鳄鱼老师甲你预测偌济，起35点，即马是啊，开盘就起58点，有比鳄鱼老师预测的佫较好无？啊好，安尼系啊，你知影讲今仔日？这个局势优于预期，哎呀，那做无？昨做空的，你即马出来等，人客优于预期，怎么做？怎么做？我已经甲你表明这清楚哦。嘿，你今仔日若阁做唔着兵哦，恁祖妈也来讲尻川啊！这个上好赚的，啊，你阁袂晓赚？啊无，我请教无爱倒一种，你才赚会着啊？啊！逐天就安尼啦，目睭金金，啊就安尼，火车过在咧蹦蹦蹦啊！阿娘话啊，啊无你是啊，当时才赚会好额啦。逐个哦，都假讲，哎呦，我着要知要知，为什么？为什么逐个代志拢安尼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就是操作的资金较少，会当选择的嘛较少。啊，逐回都安尼啊，三件、四件、一件，互你卖零件的啦。哦，啊，加入会员咯，啊，就安三探听、四探听啦，啊，就见啊，你上俗的啦。哦，上俗的，你就爱去付出代价啊。我就甲你讲，咱逐工哦，哇，伫骑马打仗哦，你还搞不清楚讲骑哪一只马哩？哈，酷酷啊，人去，就像安尼，我这个现场节目。开盘前，我有先甲你预告无？转来，咱根据什么在操作？转来后边，那互你验收这个成果，这毋是用分封的啦，这是要做出来用看的啦。老师的准度，这是应该的，你知无？但是呢，咱的操作绝对要有根据，毋是来意气用事。就像昨昏安尼，规只来盘落去，我就甲你讲要占买方。啊！你偏偏就讲啊，这出倒落来，硬去甲放空，包括高低点，我嘛拢先开盘前甲你做预告。结果呢？来，结果
咱会员，单啊第一抓，这个90点的价差，人安那赚？人一群人都无一点钟赚50多万，唔免一点钟啦。刷咧哩，咱涨到尾啊，安尼，我甲你讲做多流仓。你笑我讲老师啊，人咧开高走低，人阮的老师拢嘛叫我做放空，啊你老师做多，啊这啊即嘛吼收盘讲957哦，安尼你搁输3点，哈，迄敢叫做二一老师，啊迄敢叫做期货一哥，来，即嘛，即嘛，你甲看咧数字偌济，来，9657，9658，安尼。昨昏讲咱偌济做流仓诶，9575，安尼算赢诶偌济啊？80多点有啊啦吼！你搁笑啊？看你笑会出来无啊？看你有才啦，搁起来空看卖啊！我著甲你讲，你代志要来啊！痛苦啊！为虾米？来来来来！我头拄仔才要甲你讲原因咧，啊，就是因为吼时间有限，就进广告先了嘛。吼，来来来，你先甲看形态。啊，人美国都无做空，啊，咱台湾都爱去做空吗？你若讲合情合理，以国际盘顶年的低点的涨幅安尼推算，咱台湾合理价应该在哪里？看清楚，甲昨昏的收盘落差搁几千点，几千点哦。来来来，我跟你讲道理得，咱不是来这意气用事，意气用事要较抓啦。你甲看咧，叫做道琼，这是予你看的是月线，叫做什么情形？你看有无？屡创历史新高，啥叫做屡创历史新高？你还记得咱台湾的新高伫对无？历史的最高在哪里？12000，咱卖讲12000。咱突破10000点就好啊！包括来来来，最近的大陆股市，小到唔知影是安怎行的啦，哦，安尼啦，对不？包括咱你讲的吼，这个日本、韩国，咱唔是拢对日本、韩国盘伫行吗？韩国盘敢有做空？韩国也无做空啊！韩国即卖是创7个月来的新高呢。包括日本，这是日本股市。日本股市啊，我跟你讲啊，搁较变变叫，人客，你甲看咧，人家有拉回，啊无啊，啊无你是安那去硬要放空啦、啊？哎呦，讲未听，讲未听。所以讲咱台湾的哦。补涨空间要阁真大嘞啦！我即卖要解释甲你讲的吼，就是关键吼，咱台湾起落吼，在全指股，在全指股吼，才趣味的一件代志。你甲看卖吼，按照全指的顺序啦，这有做台积电，这台积电，刚好在最高位置，无嘛？过来来来来，按照全指的顺序。鸿海，这是93块，是历史新高吗？无吧，包括哩，这支莲花科，当年赚超过30块，股价讲安尼，是因为啊，它2月份的营收不如预期，所以讲这修正的超过16%的幅度，哦，这无要紧啦，时高哦，你再看伊安那好啊，佫表现转来，所以讲伊的空间还佫真大，包括金融股最近还佫袂歹。对不？这个台达电嘛是在下修，过来国泰金还不错，金融股最近拢表现袂歹，南亚袂歹，对不？中华电还 OK， 刷咧咧。这个台塑哦，这啊都爱有消化落差去啊，哦，包括这个中钢，人客刚好歹，拢不错啊，后边阁拢真大的空间啊。你今仔日才甲详细看，二一老师他拄仔甲你点名遐权重股的表现，碰碰掉。为什么？来来来，咱甲回顾一下吼。4月8号，
这前十名的权重股安怎表现？尤其台积电落三块，对不？这是礼拜三哦，涨礼拜四，你啊看权重股的表现开始在转强啊吼。今仔日你再来看台积电安怎在行？所以咱讲要上攻万点，需不需要台积电？需不需要这些权重股的表现？当然有需要啊。所以讲，咱一寡阿公阿妈讲，不要进股票，不要买股票，上简单嘛。台积电甲买里头，上攻万点，台积电绝对要涨上去。安尼讲起来有简单无？都遮简单来买，对不对？那如果你啊哦，对啊，老师底下做下炒作股，唔免遐功夫啦。所以我讲未，你即马你有问题，你有困难，咱来共同哦来。合雕，讲要安那吼，甲创造迄个不可能的任务，唔通放弃，哦，嘛唔通哦，讲惊歹势。阿姨老师吼，尽我所能，甲你斗三工，好不好？来一起走向成功，哦，预祝你今天操作顺利，谢谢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现在申请还有数位机上盒免费优惠哦，数位超 easy， 生活更 happy。 亚洲投顾27年来一直秉持专业用心负责的态度，为您创造财富。市场的常胜军，股票期货的赢家组合，亚洲投顾。亚洲投顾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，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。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亚洲投顾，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黄金双节运，五站到大安，精品饭店宅 ，PGW 国际建筑团队，台北时尚一至三房，2948-6777。老公，洗完两泡茶哦。也好，越洗头越晕，喝茶提神一下。老公，你声音怪怪的哦。嗯，开热水洗澡，四肢无力，有点小吐，好像感冒了耶。啊，老公，我也觉得头昏想吐，我们好像一氧化碳中毒了，赶快离开，到室外。啊！救命啊！网站还有更多知识，行前需注意气象，天气稳定才能登山哦。Go， 小胖，快点！大家等等小胖，队伍别拉太长哦。小胖，没事吧？没事。